家好。今天跟猴哥钓鱼呀、啊。猴哥这两天没出去跑车，休息，来，今天来玩一下。钓蛤蜊。这边每天都有很多人在这钓鱼啊，今天又有，看来看去也不下十个。半天下去没动静，马上就来了，马上够两个，你够了。我鸭肉来吃，我鸭肉，我给吃鸭肉，听到没？好，我空心菜，再搞个空心菜，多点点吃喝，再搞个茄子，啊，可以。嗯，搞到大货了。有一斤没有？有一斤。哇，有鲤鱼吃喽！颗粒钓的，小心！哎呀，把真搞！哎呀，看到没有？亲个嘴，亲个嘴，终于上货了！高兴不高兴了？高兴，难得给你开张了，开张了！难得给你钓一条大鱼，勉强开张了！哎呀！呀，猴哥也上货了。哎呀，这鲫鱼，这鲫鱼还可以，嘿嘿，可钓的噶？对，应该是。啊，可以可以。今天我表哥老范来了，猴哥吃饭，吃饭吃饭。想吃饭，饿了吧，猴哥？饿了不呢？饿巧。吃完了，哎，还能不能上一条大货？二哥，我的海竿响了没？啊？响了吗？兄弟，对，可以提货了。看没有，二哥，看没有？上了条，上了条小鱼。这鱼该死啊！给猴哥往下走一点试试。半天没动静呢，猴哥，郁闷的不得了。你不好好开车，钓什么鱼？车也不好开，鱼也不好钓，这个、是不是难混？这挖几条蚯蚓呢？试一下，用了饵钓半天也没动静，用蚯蚓试试。咦？这个慢跑的。把我的蛤跑进去，把这么久，就钓两条鱼啊！我钓一条鲤鱼，猴哥一条鲫鱼，然后再也没上过了。哇，大鱼在后面。一人钓一条，好了一点点。风景好哈，好了一点点了。一人钓一条，风景好多了。终于上了一条，哎呀，这鲫可以，猴哥。哎呀，我这大多了，那就大一点吧。这鲫鱼可以啊，收钩了，坐不住，钓了快一天了，又钓了三条鱼，不过这三条鱼还挺大的，这飘也不动，坐着也没劲。对，小哥，我们上新去找。现在回去，回去还去喂鸡喂鸭，拿上来，小哥。Go go go！